大家好，今天谈谈陈时中有一个爱台北游行，看看老百姓怎么反应。看了看，我觉得和大家分享一下吧。文章是来自于中时，文章是这样讲：陈时中爱台北游行真相曝光，路人塞爆狂扒，他骂恶心。民进党台北市长候选人陈时中20日发起痛惜台湾为爱而走大游行，不过路上却有骑士表达不满，痛批妨碍交通，有一位妇女在游行队伍前面喊落选，很恶心，真的很会乱讲。另一位白发阿北怒骂不要脸，还有一位年轻男子举白布条，上面写不要疯要真相。不过游行过程中却引来民怨，由于交通管制，机车与汽车组不耐猛按喇叭，有一位机车骑士表示等了数分钟，这干嘛在妨碍交通，有事情要上班的人总要让别人过一下吧，不是每个人都是休息，像我就赶着有急事，应该让别人过一下，这在搞特权吗？还有一位白发阿北在路边高喊不要脸，另有一位妇女也讽刺好有水准，认为民进党太会选举，国民党就是蠢蛋不会选举。这位妇女炮轰绿营，有本事就独立啊，既然不敢台湾独立，又不敢得罪中共，嘴巴讲讲会相信那些话，很恶心，真的很会乱讲。台湾空转30年真的很腐败，他们黑金才多，道貌岸然，讲得很漂亮，实际上很黑，尤其网军最可恶。另外有一位年轻人举白布条，上面写不要疯要真相，直言把台湾人当傻子。好，大概文章就是这样，就是我们看到了陈时中在周末有一个游行，上面写的要爱台湾，但是路边也好，骑机车的人也好，有很多的呛，就是对陈时中其实还是不满了，不满意这样一个人怎么可以来当台北市的市长。有人说了，你敢独立吗？不敢。敢得罪中共吗？不敢。但是在窝里边呢，哎，假装还抗，假装还跟那边不服，可是人家一来真的，这边全都缩起来了。陈时中基本上就是蔡甲博士的一个缩影，蔡甲博士敢独立吗？不敢。敢得罪大陆吗？不敢。但是关起门来对台湾人那个厉害，你要谁敢说大陆好，我关你的台。中天有个节目总是说大陆如何如何的好，得，我给你关台，我给你赶出去，我把你的执照给你拿掉，这个就是蔡甲博士一定会干的。但是蔡甲博士以及民进党他们和中共私下怎么样呢？其实私下我感觉好像还挺好，挣钱到那边去狂捞银子，民进党没少干这事情，现在腰里肥肥的都是这些民进党人。那网友有一句话说，30年空转，就是近30年或者说近20年，再更确切的说，蔡甲博士这当政的这几年，台湾的内部经济和整个全世界亚洲其他国家相比，台湾是落后的，也就是说你不前进别人就往前走了。台湾现在给外界看的除了一个台积电，就这个芯片在全世界还是有领先的位置，其他东西似乎你看不到。当然这个台积电呢，这次不是美国的副总统贺和台湾的张忠谋不是有见面，贺又提出来了，我很喜欢你们的台积电，赶快把台积电搬到我们美国来吧。台湾呢也在美国设厂了，也陆陆续续在搬，如果有一天台积电从台湾彻底搬到美国了，或者搬到其他国家了，这块土地对美国来说就不值钱了，就没什么意义了。但是台湾的贫富差距，或者我们看一看一些普通的百姓，他的生活和其他周边国家相比，别人往前走得快，而台湾相对走得慢，这个就是政策的原因。其实台湾的经济呢，还是在大陆的保护下，一直在保护台湾的经济往前走呢。我看了一些指标，就是台湾40%的经济是依赖于大陆的，
如果大陆把这40%的经济给你停掉，我就不买你的产品，我不跟你做贸易，不跟你交往，台湾和别人的差距可能会更大。回来我们说陈时中这个选举，历次台北市长的选举，陈时中有一个先例是别人之前所没有过的，就是人们特别的讨厌陈时中，特别恨陈时中的人数比以往都多。以往你看，不管是马英九选台北市长，陈水扁台北市长，柯文哲台北市长等等，我们看过过去很多的在台北市长的选举，台北市长就是一个地方的市选，不需要谈到什么两岸呢、也不需要谈到什么美国呀、外交啊，没关系，这个就是一个民生的一个市长。过去呢，就是反对党拼命的骂，但是老百姓呢那么回事，老百姓表现平平，老百姓也不会跟着你去那么的亢奋，或者说那么的仇恨。而这次陈时中把仇恨值带到了市级的选举里边，这个就是比较少见，就是大家对陈时中过去的表现恨之入骨，这个是陈时中的一个创举，也是蔡甲博士的一个创举。陈时中就是蔡甲博士的一个门神，蔡甲博士就要让这个人上，就要让他当台北市长，他就当了。就好比说蔡甲博士就要让陈其迈当高雄市长，我就不让你韩国瑜当高雄市长，人家就换了，人家就把韩国瑜给踢走了，人家就把陈其迈给放上去了。今天蔡甲博士就是想让陈时中当台北市长，其他的你蒋万安再优秀，你黄珊珊再优秀不行。当然黄珊珊现在看来民调应该是最差的，这个我能感觉出来。黄珊珊她是不打绿营的，她专门去打蓝营的，她就是不管她的哥哥的原因，家里的原因，黄珊珊从来不批评陈时中，也不批评绿营，因为柯文哲也还是属于绿营阵线里边的一员，所以如果黄珊珊不批绿营，不打绿营，不打民进党，那他站在绿营那边，他能拿到很少的一点点的绿营的票。陈时中肯定是绿的死党啦，民进党的死党肯定是要捧陈时中啦，蒋万安把蓝票通通能拿到，而由于黄珊珊不打民进党，所以黄珊珊拿不到当年柯文哲那些选票。柯文哲当时不管怎么样还是拿到了一些浅蓝的或者中间选民的选票，而现在黄珊珊拿不过来。黄珊珊在政坛上就给人感觉是没有任何的个性，没有任何的棱角，三脚踹不出一个屁来，这样的一种市长，当个副市长到头了，当一个市长没有什么威信。陈时中尽管大家都讨厌他，但是呢，民进党不管是从蔡甲博士也好，不管从李进勇也好，不管从所有的行政司法机构也好，都会为陈时中保驾护航。陈时中就是第二个陈其迈，陈其迈怎么当的高雄市长，陈时中就怎么能当市长。民进党能发动权力把一个正常上位的市长韩国瑜给做掉，那今天就能够尽全党之力让你蒋万安上不去。所以还有一个星期的时间，尽管陈时中臭，大家讨厌，大家骂，哎，人家最后很极有可能就是台北市市长。我一直在这么说，周围有些朋友呢不以为然，大部分认为蒋万安当市长，我们看吧，这个东西我只是一种片面的猜测，或者是一种预判。这种预判呢，有我的原因，就是整个的蔡甲博士以李进勇为首的坐票系统完好无损，没有任何人去指责他，他现在是可以公开的坐票，反对党不指责，那就没人指责了，民间老百姓去指责没用，人家根本不理你。所以既然这个坐票系统在，那就是看蔡甲博士他让谁上，他一定能上，其他的人再优秀没有用。这两天造势又来了，哎呦，人山人海，红旗招展，说又要怎么怎么样了，说柯志恩在高雄怎么怎么样了，没用。
可是你再玩你也玩不过陈其迈，人家陈其迈不用造势，陈世忠也不用造势。当年蔡甲博士和韩国瑜选总统的时候，韩国瑜不是红旗招展吗？那镜头不用说吧，蔡甲博士黑啾啾几个人在那儿没事，人家不在乎这东西，点票由他们的人来点，这个就齐了。所以现在台湾这种选举呢，劳民伤财，叮叮咚咚一顿臭喊，喊完了人家还是照样当选。政治是黑暗的，是普通老百姓所不能够理解的。这样一种黑暗不仅仅发生在台湾，发生在其他的所谓的假民主的社会依然有。美国到现在点票都没点完的，有一些台呀就说了，你一个亚利桑那你多少人呢？人家德州多少人呢？德州那么多人，是你亚利桑那的 N 多倍的人口，人家当天就点完了。美国有那么多的州，有多少个州的人口都比你亚利桑那人多，人家在当天都点完了。哎，恰恰就有这么一些州人口并不多，到今天都不点完，点不完慢慢点，这是什么现象？这就是美式民主的现象。所以点票是真正的决定了所谓民主选举的最终结果，而不是投票。你随便投，我来点，我想点谁赢谁就能赢。这个当年在美国总统大选的时候，佩大人就说过，随便让他投，随便大家怎么投，拜登当选。人早说这话了，都是在公开场合说的，果然拜登当选。台湾呢，我想估计也差不多，所以我根据这些的依据做一种逻辑推论，我认为陈时中再烂，他也是未来的台北市市长。台北市民能有这么一个烂的市长，能有这么一个让人讨厌的市长干八年，你看看未来的台北是什么样呢？继续保持关注吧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